来补了。大早上吃火药了，那么凶干嘛呢？你看现在几点了？都9点多了。补那个洞只要半个小时就好了，就是要孩子挖大一点才好补，你懂什么呢？杨富友，你看你吃的这个是什么？你知道吧？这个知道吧？棒棒糖，说棒棒糖，叫妈妈。妈妈。哦，真棒！咦，这么快就回来了？下面老王在修猪圈，我找他要了一点，他这个半个水泥的，自己也用不着了。哦。我还要去扛来啊。杨富友，你到，你叫爸爸，爸爸，叫2个字，爸爸，爸爸。要不然给爸爸来帮忙，以后你读书要认真的读书哦，不认真读书像爸爸一样干工地。老婆，你看这大的是不是比小的好补啊？你看这小的，这么一点，还粘得不牢固。哟，你借口这个。这哪是借口？你是没干过。老婆，你要去做饭去了吗？把昨天剩下的那条鱼做了。那么大一条鱼，我们也吃不完。邻居家关秀娘，她不是经常给儿子送吃的吗？啊。我们今天正好一起吃。好吧。好，杨飞宇，你坐在这里烤火啊。今天给他做个剁椒鱼头，给他去一下鱼泥。把蒜切成末。现在我把生姜切一下，放猪油，现在放入姜蒜，把剁辣椒放下去，现在放点盐，放点鸡精。好了，现在给它起锅，鱼衣刮掉，把鱼头改一下刀，放2个筷子在下面，这样熟得快一些。倒入啤酒，现在放生抽。现在我们把没有炒过的姜蒜先放下面，再把炒熟的辣椒酱放上去。现在下锅蒸。铺上锅盖，哇，好香！用筷子给它看一下，哇，熟了。现在给它起锅。现在我们把鱼头浇上1层热油。黄校长，来，我给你夹鱼头吃，试一下。87嘛。这个鱼子香啊，是吧？素。香。你小心点啊，别卡到喉咙哦。是，这么大的人，以为像儿子一样，还那么小。这个鱼头好吃。好吃的多吃一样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小刚的给小刚一个关注，下期见，拜拜。